巧糟咖，我是巧儿。首先祝大家新年快乐！所以今天呢，我想来做一道我小时候常吃，然后很有台湾味、古早味的甜点，就是烧麻糬。这个甜点好像现在店家越来越少在卖了，不过自己做真的很简单，因为材料呢就只要一样就好，就是它糯米粉。今天跟大家分享这个做法呢，做出来的麻糬 Q 弹有嚼劲，那味道呢跟我小时候吃的很像。如果你喜欢吃这种 QQ 口感的东西的话，烧麻糬一定会非常合你的胃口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欢迎来到怪奇事件展，好久没有怪奇事件展了。今天的材料呢就一样，但大家呢不要买错，因为台湾呢在糯米粉的标示的话非常的清楚，我记得就是一包写糯米粉3个字大字，然后背后还有汤圆的标示，我想应该不会买错。但我不知道为什么北美这边的厂商呢硬要把产品很像的东西，然后包装也弄得很像。你可以看到这一包呢是写的蓝色，这个是水磨黏米粉。然后这一包呢，绿色部分是写的是水磨糯米粉。那天我请小当家跑腿帮我买材料，他就买回来这个水磨黏米粉。那我也没有仔细看了，我的错。然后我就开始煮了，然后结果就是这样，非常的有弹性呢，像那个沙溜牛丸一样，可以打乒乓球。那我还煮了一大堆，因为我说好像怪怪，跟我之前煮的不太一样，所以我煮了一大堆没有用的这个很硬邦邦的这个米粉球哦，所以大家呢不要买错。今天分享烧麻糬的做法呢，是一锅到底，收拾很轻松，不会崩溃的方式。因为糯米粉呢真的很黏，如果呢在桌面上操作的话，最后打扫的时候你就知道苦了。一开始先来做板娘，就是烫熟的粉团，盆子内加入糯米粉，然后在边边呢加入一点水，用手和一和。把糯米粉呢跟水结合，然后稍微压一下，捏紧成为块状，等等呢来煮熟。板娘的量呢不要太多，大概占整个粉的1/10。如果太多的话，等等的面团呢会很黏。起一锅热水，水滚之后呢，加入我们的板娘，把它煮到浮在水面上之后呢，再煮个1到2分钟，确认它有煮透。捞起来直接可以加入我们的糯米盆。加入板娘的做法呢，麻糬吃起来比较 Q， 也不会容易变硬。分2到3次加入冷水，因为糯米粉啊，它吸水的速度比较慢，一次呢如果加太多水的话，很容易会太黏。把煮熟的板娘跟其他的粉类混合均匀，一边加水一边捏成团。水分呢，就是慢慢加，加到刚刚好可以成团，不会粘手的状态。如果不小心加太多的话呢，就多加一点粉调整。那我的食谱呢会写大概的水分，不过因为每一家糯米粉还有大家煮那个板娘的量呢可能会不太一样，所以到最后呢，根据你自己的那个面团的湿度呢，再做一点水分的调整。最理想的状态就是现在这样，看起来呢非常的柔软，但是呢不会粘手。桌上可以撒一点糯米粉，把它搓成长条状，分成40克1颗。今天糯米粉有250克，所以大概可以做到10到12颗。如果一次你不需要吃那么多的话，面团呢先不要分割，把它整块呢包在冰箱密封好，可以呢保存1周都没有问题，要吃的时候再来煮就好了。分割好的面团一一搓圆，呈现圆形。
搓好的面团把它盖上湿布，避免它干掉。接下来就是做搭配麻糬的芝麻粉跟花生粉了。芝麻呢要用烘焙过的黑芝麻才香哦，加一点糖粉，放入研磨杯当中。打个20秒左右，就是现磨的芝麻粉了，非常非常香。不要打太久哦，不然会变成芝麻酱。接下来是花生粉，也是一样，加入一点糖粉。打花生的时候要非常非常小心。我这台机器很快，只能打个1、2、3、4秒就要立刻停止，因为花生呢很容易出油，马上就会变成花生酱。1分钟之内，自制的花生粉跟芝麻粉就完成了。那我们来煮麻糬咯，是烧麻糬好吃的关键。先来炒糖，把糖炒到焦糖色，可以增加它的风味跟甜度的深度。炒的时候呢，发生结块没关系，待会加水之后自然就会融化了。炒一炒，让糖上色均匀。要加热到什么程度呢？就是像现在这样琥珀色。准备热水倒入，因为这时候焦糖的温度很高，所以要小心蒸汽哦。要记得用热水。糖跟水的比例呢，我觉得在这个食谱当中呢蛮重要的。我喜欢100克的糖加上500克的水，这样煮出来的糖浆呢有一定的甜度。等糖水再度煮滚的时间，给大家看看另外一种麻糬，就是摊在地上软软的 bagel。糖水煮滚之后，就可以来下麻糬了。下麻糬之前还有一个小 paper 哦，就是我们的那个面团有时候表面上呢会沾附太多的粉，或者是放久之后比较干，所以呢过个水再下，这样煮出来的麻糬口感呢会更好。麻糬 bagel 再度登场，全部放下去之后呢，用汤匙搅一搅，避免它粘在底部。然后它会慢慢的从锅底浮上来到水面上。煮的时候呢，保持我们的糖水在这种小滚的状态，然后时不时呢帮它们翻个面，煮得更透彻。然后我还会特别呢用糖浆淋在它的表面上，帮助它尽快的煮熟。这时候麻糬呢，它会一边吸收糖浆，一边膨胀，会像气球一样哦，至少会长大个1.5倍左右。烧麻糬呢，还有另外一个关键，就是煮的时间呢要很充分。我看过很多食谱都是说把麻糬煮到它浮起来就可以起锅了，但是呢我实验过，这样煮出来的口感呢还是不够好。至少呢浮起来之后再煮个10到15分钟，煮到麻糬呢会从原本的白色变得有点淡淡的金黄色，然后它的体积也会膨胀的1.5倍左右，整个呢就看起来很好吃，很诱人的感觉。起锅之后呢，可以淋上一点糖浆，避免它沾黏呢，也会保持它这种很湿润的状态。热乎乎的烧麻糬，最后来盛盘。今天呢，1颗花生，1颗芝麻，1颗原味。我永远没办法决定到底是花生好吃还是芝麻好吃，所以呢都要来一点，淋上一点糖浆。用焦糖浆呢煮出来的麻糬本身就有甜味哦，单吃就很好吃。然后今天这个做法做出来，这个麻糬非常的 Q 弹，你看它可以牵丝，超 Q 的。剩下来的糖浆不要丢掉，可以拿来煮甜汤、蜜地瓜，或是呢加点姜变成姜茶。
烧麻糬呢是一个很有台湾味的甜点，但是现在好像越来越少看到有在卖的店家了。如果呢你很想念这个味道，这个很 Q 弹的口感的话，材料只需要1包糯米粉，不要买错哦，就可以自己来做了。最近呢天气很冷，想吃点热乎乎这种很温暖的甜点的话，推荐烧麻糬给你。我是巧儿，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影片，别忘记订阅频道、按赞加留言，是支持我最好的方式。我们下次见喽，ciao。